话就讲多了，第二个声音太大。很危险，对啊，五号字真的很危险哎。学长，不是你，是他。行经五号字路口要减速慢行，注意标志标线，该停该让，不能马虎。没有标志标线，少线道要让多线道。五号字路口依规定停让，多多注意，安全有保障。五号字也可以很安全哦。